1个多月来，我一直咳嗽，一直不见好。到了第36天，我开始撕试辟谷，3天结束后，咳嗽基本好了，这几天已经痊愈。昨天我开了7个小时的车，回到家已经是昨晚8点30分了，还去学校绕着大操场跑了4圈，快走了1小时，一觉睡到天亮。今天精神还居然非常好，神采奕奕，精神饱满。这是我近5年来没有过的感觉。我患有严重的颈椎病，椎管狭窄，肩膀酸胀，痛。平时一次开车超过1个半小时，右脚膝盖会酸胀，无处可放的感觉。每晚睡觉夜里也会醒来好多次。昨天开了那么久的车，我居然没有这酸胀不适感了，颈椎不难受，一切正常。这是不是辟谷的神奇作用？反正是我辟谷后才有这么好的身体状态。我已期待下个月的辟谷之日的到来。感恩大家，感恩辟谷。